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是2024年2月21日，这是今天第4场读报点评节目啊。这会儿换上茶水了，有的时候一天要喝很多水啊，因为喝水以后，你把体内的毒素啊给它排出去，否则的话你都积在这个身体里边要生病的。你要学会养生哈，有时间给你们讲讲养生。如果说就是为了点击率的话，你可以做别的节目，看的人更多。我就给你讲讲人生这稀奇古怪的事儿，是吧？你看今天一个很可笑的事儿，疯狂网报道的哈。这不昨天不讲到有一位漂亮的女教师性侵小男孩儿，这个事儿本来是不好的事儿，是吧？随便这样，哎，今天这么一下站出8、9个女人说这就是她开网络直播，就非常有意思啊！你看这个凤凰网报道的多名女主播呀，模仿上海女教师，擦边主持做节目了。律师就讲了，虽是丑闻，但涉嫌侵犯当事人的名誉权。他用法律角度分析，讲到上海女教师啊，这个他的先生举报的太太，他先生也是个窝囊废，肯定晚上你没照顾好是吧？他没吃饱，他能闲着是吧？说是事件搞得沸沸扬扬。是2月21号，有消息称在直播平台有多名女主播亮相，模仿上海女教师打擦边球，都说是她，然后看的人特别多，一共6个女的站出来给大家看了。你看，有这么多的女的，反倒说这些好事你看这很有意思啊，这是很大的一个新闻。今天啊，凤凰网登的啊，你看，我这动作大了一点啊，这有个电脑掉到地下去了。因为什么？现在这平板电脑啊，确实是个问题，它的支架有的不互换呢。这支架啊，这个最好是做的就是既便捷，同时啊，这个又比较方便啊。有的太大的支架，尤其是金属的是好不假，有的时候掉在地下容易砸到下边儿，还放些小古董啊什么易碎的东西麻烦了，是吧？但是你看它这种革制的或者皮的这个吧，走到哪里还得拿着是吧？也挺笨重的。言归正传啊，你看这6个今天站出6个女性，你看都是很漂亮的，开始做直播，说的就是她就上海女教师，说是潇湘晨报报道，2月18号以来，上海女教师被举报出轨未成年高中生，引发众议。热度居高不下的背景下，网络平台涌现出多个自称是女教师的社交账号，为赚流量，甚至有的女主播直接冒充教师本人，是吧？然后被网民们骂什么是蹭流量的骗子。说目前多个冒充女教师账号被平台处理了。然后呢，记者就采访了律师啊，有关律师呢，竟然讲呢，这个事涉及到一个就是侵权的问题啊，的确是这个事很复杂呀。现在不太清楚，就是到底那个教师处理没有哈、肯定这个在西方的话可坏事了，肯定得判刑啊，要判重刑啊。那因为那小男孩未成年人呢、你不管是谁主动啊，那肯定是这个涉及到法律问题了啊，一判就判得很重，完了还永远带个标签属于性犯罪有记录啊，那确实挺麻烦哈、这当然不讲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很多人想出名，蹭流量就想卖东西。有些人做直播，你看都是卖药啊什么东西，是不是啊？因为什么呢？我是这样想，你要是做广告的话，肯定能赚很多钱，但是也累。年轻人行哈，我很理解，因为大家都有生活压力啊，你没有钱什么都办不了，对不对？你包括你到咖啡店里、到酒吧里，你的付账，人并不因为你是名人可以免费，是吧？甚至你名人更得掏钱，怎么事？你得请人家的网友来，你不能让网友花钱，是不是啊？所以我要讲的什么，就是这个大家生存难。这些6个女的为什么她不顾别人的非议，脸皮也不要了，她就蹭着流量，这是想生存的，对不对？压力大，因为她红了以后，她可以卖东西啊，卖很多。你看那个徐晓东卖的就挺成功，什么鞋什么都卖啊，哎呀，他就卖的好啊。还有那个这个崔永元是卖他的那个书法作品啊，这都是好事，大家都应该支持哈。你支持我的最好的方式，你看到那广告，你别给他跳过去就行，是吧？你不跳过去，我那个广告那是优秀网站放的，我没放。有一段时间我想做这个，准备放一些啊，
也为了解决生存问题。但现在 YouTube 对我挺好的，他给我这次是没有，都是绿标啊，一直是总体上还是很好的，不太找我麻烦。另外，我主要是也是守规矩的，因为从小我爸爸给我们揍的老老实实的，不敢越雷池半步啊。我给你们讲个事儿，前天我跟朋友喝点小酒聊起来，也讲这事儿。上一次去不讲太详细，上美国某地哈、也是一个场合，因为朋友吧派一个很漂亮的小女孩儿，那漂亮不得了，还是打高尔夫教练，就拉我游览，就我们两个人啊游览一整天。那肯定中午都我支付费用，对吧？因为是女士，要男士他请我这方，他就费用支付我给他买了几个那个就是正好的有那个就是呃海鲜啊，挺好的，我们俩就在那吃，挺好。完了他说当时没喝酒，因为下午还要旅游，他给我开车，他说大哥晚上啊，完了我还陪你在一块儿晚上喝点小酒，我看你挺喜欢喝的。啊，他以前不看我这个是什么节目，但是他这拍的人来这个人可能介绍了呗，对我很热情，跑前跑后的啊。到了4点多钟我就给他打发走了。为什么？我问他，我说你从哪里来？他说他从某某来的，某某中国城市来的哈。他小孩在读书，他让业余工作当这个高尔夫教练啊，那女身材棒，性格特别好。我说我还有事儿吧，实际不是我还有事儿，我一想。我脑子嗡一下，他这个城市啊太可怕。这个城市原来那个领导人是最恨我的城市。我想算了，别是那个领导人派的人啊，给我设圈套倒霉了。我给他自首了。自首他这个特别热情，完等4点多钟我这边儿有个台湾人就和我谈点事儿哈。台湾一个老板和我谈点事儿，他又车又开回来了，大哥没什么事儿，你给我赶走了，我想一想还得回来陪你。完了，我今天给你当司机，晚上我回请你，我挺高兴的，但我还是不敢的，因为就是我爸爸小时候打怕了，就怕人就是犯错误。我在想还是给他整走，挺不礼貌的哈。哎，结果后来他回到中国某一个城市，他给我发微信，完了我也没再给他回。因为他如果不是那个城市还好，那个城市我直接感觉到，人不是那个城市国安派的，就整我给我设这个就是小港湾儿，麻烦了是吧？我在想，刚我想起这个事儿了，觉得就有意思哈。当然也可能多虑了哈，就是我要给你们讲这生活当中的一些事情啊，就是这个有一些人他的生存压力很大，他为了生存，他一看上海女教师这个事儿，好人都关注度高，管他的，反正不是我做的。但是她长得很漂亮，你看这刚才这六个小女孩是吧？直播那个个身材都很好啊，他就想搞红了以后，人不就看吗？看他给卖东西啊，这确实就这个节目，我现在是不到8万哈、我要如果会编辑啊，找个团队干，我不吹牛，再加2零，你就想在海外做的实时评论，不是吹牛，就我老姜这个是最准确的。有一些都是时间长就完了。你看咱分析这金砖政变，俞正声参与，现在哪个平台敢讲？咱们给他分析一条一条，一定是俞正声操控的，差点给习近平拱翻了，习近平吓坏了。你看，从现在开始，习近平不外访，不敢出去了，就派李强出去哈。为什么呢？他的敌人太多了，随时都可能颠覆他，因为他搞这套东西完全是倒退，人人恨的，是吧？哎，咱们现在又找这个新闻是吧？你看咱应不应验？我前几天就讲了，我说黄奇帆跳出来讲啊，说是不要担心经济垮掉，房地产不要紧，房子卖不出去不要紧，政府就等到房子烂到什么程度，拦腰拦腰斩断。你房地产不是房卖不出去多的不得了，像那个许家印卖不出去吗？那它跌到一半的时候，你人都不要了，那养不起了，政府全买回来。你看，为什么黄奇帆这么讲？黄奇帆就是个大骗子，这种人都是超前聪明和精明的，他知道习近平怎么想的，也知道共产党怎么规划的。我当时就讲了，我说这个习近平他现在想啊，你别看经济崩盘，习近平有他的招儿，他心想不行，我重回计划经济时代，就等着这些楼盘我全买下来，地价买下来，然后我再用这东西去搞廉租房，取悦中国老百姓。你看都就多狡猾，你不相信不是吗？重新开始了，看见没有？今天
新华网重庆版有篇文章，重庆国企收购第一批4207套房源，投入租赁市场。你看，你再看重庆今天还有个新闻，袁家军上哪里参观？你看有的，你看那个安徽啊，这个韩俊呢，他想学李克强，他将来还得倒霉，因为习近平还得整他走李克强的路线是吧？你看他大队党支部书记，他搞那个基层民主选举，党内民主啊，关心弱势群体。你看这袁家军干什么？袁家军到重庆的国营企业视察，今天呢，他看了所有的，等一会儿我给你们再讲啊，先看看这篇文章啊。你看袁家军他为什么他要这样？他知道习近平在这琢磨的，习近平想的就这么计划经济，重回毛泽东时代。你包括湖南为什么选择毛泽东的故乡开始解放思想？哪是解放思想啊？他认为邓小平、江泽民、胡锦涛束缚了大家的思想。这解放思想要抛弃什么改革开放这个年代，什么对外开放、李克强那套，彻底回归毛泽东时代，要学习习则东。你明白吧？什么解放思想？袁家军也知道这个，所以袁家军他是军工系的，这个人超聪明，肯定是习近平给他授意了。他开始搞这个名堂，这习近平乐坏了。你看怎么讲的？2月21号，重庆市租赁住房贷款支持计划试点开始了。什么呢？住房租赁基金，就这都政府成立的组织啊。第一批开始嘛，签专案了。所谓专案，就是别人的烂尾楼老了，东北人讲话老了一大堆。徐家印倒了，徐家印倒还有这个碧桂园呢，都破产了，都没有钱这房地产。他给碧桂园给这个碧桂园以后这都怎么救了？白名单，就是银行全给贷款，全买下来。那不政府买下来了吗？你看是怎么讲的？本次签约的重庆叫重庆驾驭房，重庆嘉裕房屋租赁公司，重庆建裕住房租赁基金，这全是政府的，不管什么名堂啊，他们拿了笔钱，银行拿钱收购多少个？7个专案。讲到这里，我就直白告诉你，刚才讲的小女孩就是重庆的，她不是重庆的，晚上我就喝她一杯，那多好是吧？我当然不会在房间里了，那我就在外面找个咱聊聊天，我挺高兴的。那我就怕重庆给我设全套，我说心里话，我爸爸给我打的老实了，不敢了。我前两天家里来个人，我还讲这事他们说你多虑了，女的就是愿意和你感觉挺好聊聊天吧，也没有别的啊。这个一共是你看呢，重庆是收购了第一批多少呢？7个专案，就等于重庆有7个房地产老板过不下去了，给这房全扔了，供不下去了，这不全是断供的吗？断供政府全买下来，你看啊，政府缴不缴啊？本来这个房子应该地产热的得100万是吧？50万，政府全买下来，这是什么？这实际就是抢钱，这不计划经济来了吗？这是今天最大的新闻，你都没看出来是吧？你看啊，7个专案呢，就是楼盘嘛，7个楼盘4207套，哎，他干嘛？投入市场后，他现在开始买了以后，他就开始呃简单整理整理，因为他都半截的楼，对不对？没盖不下去，没钱扔了。投入市场以后，将有效满足广大市民的要求，多层次的需求。你看，他取悦那些弱势群体、没有钱的人，你看他狡猾，他其实就是空手套白狼，把这个老百姓的血汗钱呢，这都中产阶级啊。那买起房的人都是投了首付款，完了供不下去扔了，你怎么办？他给你钱抢，你还没有招儿啊！你看，据了解，为加快建设多主体供给、多管道保障、租购并举的住房制度，中国人民银行出台呢租赁住房贷款支持计划，白名单的，就以前不给贷款，不给贷款就死了。如果他支持徐家印，徐家印也活下来了。他因为他反江泽民，徐家印是江泽民或者是汪洋和胡春华他们广东支持的，习近平就想整他们。那碧桂园他不想再整太多了，他救了，对不对？然后他给他买下来，你看见没有？多管道保障、租购并举的住房制度，以后他到手了以后，这不就成国企了？我既可以租给你，也可以卖给你，你看他到手赚这个钱，他会不会哈？你看，中国人民银行出租租赁住房贷款支持计划，支持住房租赁企业批量收购存量住房用
用作租赁住房。从现在开始全国推广了，第一批收购7个就楼盘，7个作案的，就7个案子，因为那个楼盘都是起些漂亮的名，什么依山傍水呀、什么欧洲小镇呐、都是破玩呗，就花里胡哨的。其实都是什么呢？都是老板买的地，这老板倒霉，都是民营企业家买大，花很多钱买的地呀、买的地盖楼盖到一半银行缩水了，环境不好了，外商都撤资了，租不出去了，烂尾了，烂尾了，那些供楼的人呢，只好舍thân割爱了，对吧？这个利益本来是应该是谁买谁占便宜，买了以后又升值，升值他不赚钱吗？中产阶级他不让往前走了，这就是杀富致贫呐、其实就抢钱，把钱抢了啊，而且抢的让你啊，说不出，擦壶里的饺子说不出来，倒霉是吧？咽下去了，所以有的人就走线了。为什么有人跑了是吧？跳楼自杀，有些人自杀了啊！你看这篇文章讲，他说这个作案在哪里？他多狡猾，买的是什么呢？第一批集中在轨道交通网站和商务区，那啥意思啊？就像这买房子，那地铁沿线那不值钱吗？是不是？所以为什么咱们这些是 house 为地铁附近是吧？那确实好，那升值多少？你想想，咱们就包括在这里加拿大发展的这些华人都很聪明哈，买房都买了地铁沿线的公寓和 house，又不是 house 地铁附近的那蹦高上往上涨，哪有什么风险呢？我老姜不做生意，做生意我一聪明的很，我告诉你，只是这个脑袋没想这些问题是吧？你看我给那个兄弟，就是抚顺来的说，他说他要想不给人打工了，我说在哪个厂打工？在一个工厂打工，他受气，妈的，虽然挣3000多也行，我老婆俩都在一个工厂，他经常吵架，说我干点什么好？你这样吧，你能投多少？投多少？我这样你到一个一丢，哎呀，我带他去啊，你就想他连个车都没有，啊，我就讲一年挣个七八万也行啊，去成本不挺好的吗？你老叫我去钓，因为那个钓每次好，但他开车来回儿挺长的，完了到时候你钓那么多，我还是个热心人，咱吃的饱了之后还得给人送，而且那个他冰钓的鱼特别大呀，你淋的胳膊也疼，是不是啊？这加拿大的鱼多的不得了，特可爱的，有那个鱼多的像小胖孩儿两手抱着的。有个朋友那次带我去钓完鱼，咱钓了6个啊，你说累死了。就那像小胖孩儿那个鱼，那个鱼不好吃，像木头花似的，你怎么办？只有放点盐呐、你那干鱼就棒了。那干鱼你晒那东西也累呀、你要真的想赚钱，你把那个切成片儿，一晒完你再卖的话，卖鱼干儿啊，那可是挣钱了，那好那肉啊！就那个时间给你听讲的这些东西，我那挺好吃的。我就讲到重庆真狡猾，你看见没有啊？他在这个轨道交通附近，就在地铁站附近的好地点，产业园区、校区房，还有医院附近1.4区人口聚集区，以70平方米以下的小户型为主，预计下半年开始陆续投入运营。你看见没有？他马上赚钱，这不就抢钱吗？就你干不下去，政府全买了，先买好地方，买到手以后甩手出去了。这样他就为了社会稳定啊，让这些拥护政府啊，因为你那么便宜租给那些打工族了，这么便宜卖给那些穷人的，来拥护你啊。说习近平不怕乱，那习近平你别说他也不傻是吧？有袁家军这个人帮他给他支词儿，这有意思。首批收购了7个这作案啊。人民银行重庆分行相关负责人表示，将用好租赁住房贷款支持计划。指导银行机构建立什么呢？贷款审批发放绿色通道，开始放贷了，你放了很多贷，让你贷呀、说积极提供金融支持，增加优质暂住房租赁供给，提供多元化住房保障，助力吸引人才，这个聚集重庆，支持现代化重庆建设。哎呀，这个消息一发布以后，谁高兴？李俊高兴，李俊不又回到重庆了？我看到有个网站讲李俊现在还穿大红衣服，又开始红起来在重庆。这个重庆，你说这个共产党是挺狡猾的，是吧？长虹打黑，搞那么多冤假错案，他不给人平反，他给人忽悠回去以后，现在这个房地产又好了，怎么好呢？他又开始采取这个办法，政府好了，以后就是国营企业了啊，给他收购了。说国有企业市场化批量收购商品房，有助于向市场传递积极信号，释放
支援房地产稳健发展的态度和决心。看见没有？那也就是说，你看下一批要什么？下一步要什么呢？重庆将按照小步快走、分批实施的原则，组织收购主体和房地产开发企业洽谈，协调解决收购过程中存在的困难和问题。就以后政府的国营企业给这个民营企业全买去了，他们开始往外卖钱，你看多狡猾哈！这说明袁家军现在很知道习近平在怎么想的。你看，今天重庆这个专版第一期是什么？袁家军赴部分中央企业在豫单位调研，共同打造更多央地合作标志性成果。啥意思？习近平告诉他了呗。习近平下一步说：“你们说房市、股市什么不好，我老习有的是办法，不行我们买下就完事儿，管他，是不是啊？你不服镇压。”这张照片讲到2月20号上午，袁家军前往部分中央企业，那就央企，有些企业是国企的，央企尤其是省市的，对吧？地方企业也是共产党的，他去参观，他知道什么呢？习近平要搞计划经济，这是全面的回归了毛泽东时代啊！这是今天很大的一个新闻。我告诉你啊，下一步你就知道打的算盘是什么算盘。那到底能不能行？看来他又不想打仗，是吧？他只是想忽悠台湾，使这个局势啊变得紧张。然后呢，他腾出手来，开始想搞计划经济，这样就可以回到毛泽东的时代了，拉长和美国对峙的这样一个过程。在这个漫长的过程当中，形成两个世界，就一个世界是什么？一个世界是就是这个威权世界，他玩他自己的，他向俄罗斯开放，对不对？一个是美国的为自由世界，是七大工业国，他打这算盘。那到底这个东西能不能像他想象这样啊？我现在不好说啊。那么当然大家都不希望打仗啊。习近平和普京一样，他们有利其实有核弹，他他想美国不敢打，要是长期冷战，他就占大便宜，对不对？因为他手里有军队有警察，他残酷的镇压，然后他掠夺民营企业，民营企业没招不行给你抓起来，对不对？你看，你再看另一题消息啊，就在李强的老巢来大麻烦了哈。中国大年过后，咳嗽潮，这咳嗽潮来了，说不少家庭全阳了。中国传统年期间，浙江温州是医院爆满啊，大陆媒体人士称有3万人就诊。最先披露的消息，赵兰健现在已经成为流亡出来的记者当中现在是领军人物了啊！我觉得他比王菊有出息多了，他是真正做新闻。王菊这个这么讲吧，你不能说王菊都错，但王菊我感觉基本上还是个生意人，基本上是吧？另外，你这个如果你真反共，你这个方向错，你别盯着龙泉寺的李洪志，你盯着共产党，盯着习近平批，对吧？这有意思。我们来看李强的老巢啊，说这个李强的老巢出事了。3万多人就诊啊，这个消息被删除了哈。他说赵兰健发了一个文章，讲到浙江省温州疫情大爆发了，说是非常的严重啊。这个视频显示呢，医院里边就爆满。你看，给大家看看啊，这个视频咱不播放了，因为这个版权是人家的，是吧？人家是推特上搞这个视频的，你到时候人家给你举报到 YouTube 网站麻烦，因为 YouTube 网站给咱们发这个不是通缉令，是批评公告啊！你每天打开右边就有啊，你某一个视频几分几分几秒，你那个广告费已经扣除了，因为你这个侵犯了什么什么这个产权版权是吧？最有意思是什么？我在那个奥兰多啊，我们游泳嘛，那个地方游泳人很少啊，因为那个小酒店就是一个就度假村那种啊，那个泳池是在那个楼里边啊，楼外边啊，野外。我在游泳的时候，他那个本身就带音乐背景，我觉得挺好的啊。本来还有个小视频还给你们放不了，为什么？他那个背景音乐啊是版权，你只要传在上面，人就给你挂黄标了，是吧？不仅挂黄标，审查时间还长啊，因为这个网站特别重视版权啊。你们要知道，这个而且我讲到这儿了，我就想的挺有意思，给你们插小故事。我往回走的，有一天游完了以后，那天气下雨呀，挺冷的呀。我本来是带了件衣服，我把那衣服应该游上来以后，衣服套在身上，它有点凉啊。
结果呢，那下雨的那个衣服湿了，是吧？滴的滴的雨，我这个人有毛病，只要有一滴水，我就不愿意穿了，必须换下来，否则就难受。我就给那个披在身上，穿个短裤就要回跑，趁着夜色。结果想把这个衣服跑掉，这个衣服是鳄鱼的，刚买，哎，那件衣服漂亮，好心疼的，花了我70多美金那衣服，我回头去找就没有了。第二天我到那个总台去，找总台帮我找也没有。看来说美国这个地方不像我想象的到处是雷锋的，是不是啊？社会治安也不是太好，没有了。完了，我想有没有可能谁捡了给我扔垃圾箱呢？我这4个垃圾箱，我全是晚上去看啊，看一个看垃圾箱里也没有。我一想，哎，估计很可能是来这些难民呢，就从那个英美来的流浪汉、墨西哥的什么地方，他为什么捡了一般没有牌子，他可能就叫上去了。他一看鳄鱼的，他嘎嘎信，可能就不给我了啊，拿走了。也就是半个小时吧，就没了。完了，我到那总台，我说你能不能在视频上给我看看，就监控视频？他说这侵犯个人隐私。我说算了吧，那算了，我认了。完了，后来我这个有点闷闷不乐啊。这毕竟这70打票对我来讲不少的钱，倒不是巨款他。但是后来我一想一件事，豁然开朗了。怎么豁然开朗？哎呀，难民来了，就算咱帮帮他了，是立刻我这海阔天空，心情就不一样了，是吧？就是我给你们闲扯哈，我们来看看在李强老巢发生了什么事儿。说是湖南的网民呐、有个网民看了讲，他说我娘也是呼吸道感染，那就说明不仅是在浙江温州，在湖南也是哈。他说导致心梗啊，结果他家里老人还去世了哈。还有重庆啊，也是，你看这说明什么？说明这个啊，北京、天津疫情也很严重，都是肺部感染、喉咙痛，反反复复。我要告诉你们，在这新冠期间，如果你疑似患病了，后遗症非常严重啊！你看我那段时间活得多不厉害吗？我们家我就病倒了3天，我放倒了，我傻到什么程度？我放倒了还做节目，我做了3个哈，但是后来我发现有个节目做到最后好像出现脑雾了，就是我明明因为我这平板电脑显示我记不住，我看一眼就看到了，我看到它讲不出来了，我就想好像这个，哎，我说这个动作神态我自己看有点表情像习近平金砖会议那个表现，坏了，这是生病了啊！我躺了3天，躺在沙发上，我也没上那个就是医生，因为医生那个家庭医生已经休假了，他都怕感染了。我想要到大医院排队，不浪费那个资源嘛？反正这么大岁数，死了也挺好，就睡觉休息多好，早就应该休息了，是吧？躺了3天，咳嗽发烧完了，呃，四肢无力也非常难受啊，我挺过来了，好了，也没服用什么药啊。就是小的时候，我妈告诉你，没有钱家里就是多喝热开水，我就不停的喝水，上厕所给毒排出去。现在有后遗症，我就告诉你，什么后遗症呢？就是你动不动突然间就咳嗽啊，但是咱透视没有啊，没有什么大问题。我要讲的，他这个很可能都是这种类型，就是说，打的国产疫苗质量还不好，我打的这里疫苗打了3针是4针啊，最有意思，打第2针的时候，竟然差点昏迷了，头晕了，晕了。那不是大教室，很多人都在那躺嘛，都有护士医生在眼前，马上叫我躺下，我不躺，家人在我身边要躺，不躺。说为什么不躺？不治疗，如果要出事的话，不抢救不治疗，节省医疗资源。那个护士医生都讲乐了，你这个人怎么这么奇特？你躺下了，怕你出事，不用躺下，就是哎，过一会儿好了。他怎么一打完脑袋就难受，反正是不正常。这个疫苗都不是好东西啊，但是它的疫苗质量好啊。像大陆这支疫苗肯定有问题，再加上什么呢？大家普遍的这个有些人底层老百姓处于困境，你心情也不好啊，营养跟不上，对吧？休息也不好。那当然了，这里讲到什么呢？天津、北京都有很多人啊，肺部反复的感染，喉咙痛，反反复复啊。呀，从广东回来，有个人就又拉又吐的，上吐下泻，那就很危险了啊。他说是根据搜狐网19号的消息，温州市温医大附医院第一附属医院、温州中心医院、温州市人民医院、市中西结合医院，还有4家急诊，数据显示，从除夕到正月初八，就2月9号，3万人就医，就整个春节都没过好，就折腾这个事儿啊。说患者并以感冒、发烧、上呼吸道感染为主要特征，抢救失利，
也以肺部感染的呼吸系统患病为主。就有些人白肺就完蛋了啊，因为你肺五叶肺，对不对？病毒给你吃掉了就完蛋了。人体器官一损伤了，很难修复哈。这是很大的问题。然后这篇文章讲，这是看中国网站的报道，他说，温州市人民医院急诊科主任陈玲楼介绍，医院每天接诊多达600-700人次，儿科急诊则每天维持在200多人。特别小孩有了病，父母就这么一个孩儿上火呀，抱着小孩跑医院哈，就确实。然后你打工，别人那个老板就不满意，你反复请假，你就想想，确实是雪上加霜。你可以想象这些家长的艰难啊。他说，按照以前的情况呢，一般除夕和正月初一的患者不多，没想到今年来了这么多的发烧的人啊。他讲自大年初一到初三，瘟疫大附医院、南白象院区和公园路院区这两个院区急诊室的患者不断攀升，就超过日常就诊量的2倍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是很大的问题啊！你看习近平这个政府还整天穷嘚瑟，他不干正事。你到台湾去骚扰什么？你这个钱多节省，帮助这些老百姓，对不对啊？你台湾是自己的同胞，你什么海峡这个中线，什么这个线那个线的，你就是目前保持现状就行了，是吧？好好和人相处，将来你搞好人就跟你合一个，你不好人就先放着不就完了吗？整天穷嘚瑟哈。那么这篇文章报道，随着中国传统新年假期的结束啊，大陆许多公司开始复工了，但办公室咳嗽吵令担忧。你上班都是老赵，你一咳嗽啊，你一咳嗽，全是咳嗽是吧？你如果是简单小咳嗽、感冒都不要紧，就怕你肺感染就麻烦了啊。我告诉你们呢，最好的办法，我刚才已经跟你们讲了，就是多喝开水，白开水不停喝，上厕所。通过尿液把这毒素排出去，少吃那些药，乱七八糟药。有些人都不懂啊，今天补一个什么钙片，明天补一个什么维生素，这个那个一大把，越补越完蛋。我跟你讲，最好的办法，您听着我的，就是原汁原味的新菜、蔬菜、水果。每天那个就是那个黄瓜，你洗干净一点，咔嚓咔吃一根；西红柿干净，给它吃一个，是不是啊？大螃蟹去买个熟的，做的煮完了，配它几杯小酒一喝，是吧？哎，比任何东西都好，就靠你体内那个营养正常的消化。你别听人家人瞎给你忽悠，是不是啊？哎，是最好的养生哈。那么今天看到这个消息，看到这李强这个老曹，也整天这整些没有用的啊。李强本身就是个马屁精，他能当什么总理？说心里话，他赶那李克强的一根毫毛都赶不上，他能力实在是太差了，把中国整到今天这个程度。你看下一步，刚刚讲袁家军这个事儿，传递一个重要的信号是什么呢？就是就是计划经济时代回来了，下一步就慢慢开始抢你的钱了，小道啪在一声，给你抢完之后，你讲不出话来了。然后收归国有以后啊，一点点这是第一步，一点就没有私有财产了。他想的办法就是像那个北韩那样，是吧？永远统治这个中国，他变成习大帝了。但是呢，本人认为他未必能够如愿啊。等到下一场，再给您接着介绍其他的国际新闻啊。你包括这个台湾采购的拉法叶舰艇的事儿，那都很好。拉法叶采购，据说说当年采购的时候，当时那个形势还是经过中共同意，有关方面同意，法国在那卖给台湾的，结果要了回扣是60亿台币。后来呢，因为那是江泽民时代啊，后来政局发生变化了，这60亿中共贪官不敢要了，现在台湾放在这放着，不知道给谁。我看到台湾一个电视台报道的啊，有准确的，那是台湾军方的人透露的，有60亿新台币啊，原本是就是签合同的时候给中国的有关方面领导的钱，就是回扣60亿拉法叶啊。好了，好，下一场再说哈。好，谢谢，再见。